榴莲，哎呀，好不好？吃的太薄了，看大肉，这个好一会儿挤到了，挤到了，这个量真好。刚吃了一条，对不？这是两条。哎，我这流量太好了，看吧，超大，三条，一条，两条，三条，四条，五条。五房肉，你们觉得好打好？觉得流量好吗？你们如果要说好的话，就以后你们买榴莲，你们就是能买到这样榴莲，其实就挺好了，对吧？妈，真挺大的榴莲，这大，这也行，这也行。收到了。味儿挺浓，给孩子们留着了，拜拜。榴莲好啊，超好啊。明白吗？